现在请秘书长报告出席人数。报告宴会，出席委员70人，已足法定人数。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秘书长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请宣读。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第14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5月20日下午20:30至3:14，5月24日上午9:00至11:12，下午5:00至5:11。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吴文炳瑞等107人，请假委员西维义能等4人。主席院长苏家全，副院长蔡其昌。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第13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第二案、第62案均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三案至第20案、第32案至47案、第51案至61案、第63案至146案均决定交付相关委员会审查处理，或交付相关委员会。第21案至第31案均决定另定期处理。第48案至第50案均决定进覆二读，并由民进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第147案决定改交经济内政两委员会审查。第148案至153案、第166案、第167案为外交及国防委员会所提之报告案。第154案至165案为行政院等函送本院委员会提案之严处情形。执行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19件，乙，本院委员执行部分16件。讨论事项：第一案、第三案、第四案经决议修正通过；第二案、第七案经决议协商后再行处理；第五案决议并案请苏院长召集协商，协商后再行处理；第六案决议照审查报告通过；第八案、第十案均决议交付党团协商，并由国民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第九案决议交经济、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外交及国防三委员会审查；第11案、第12案、第15案、第17案至第19案、第21案均决议函请行政院严处；第13案、第14案、第16案、第20案、第22案均暂不予处理。其他事项：一、105年5月23日朝野协商结论一项；二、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一案予以通过。宣读完毕。报告院会，针对上次会议议事录，并无委员或党团提出错误或遗漏之处，做以下之宣告：第十四次会议议事录确定，请宣读第二案。本院委员钟孔绍等42人领具《性别工作平等法》第20条及第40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三案，本院委员郑宝清等20人领具《住宅法》第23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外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四案，本院委员蔡培慧等19人领具《动物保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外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五案，本院委员邱志伟等21人领具《动物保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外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六案，本院委员邱志伟等20人领具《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管理条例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七案，本院委员邱志伟等18人领具《所得税法》第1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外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无意通过，下案。第八案，本院委员邱志伟等19人领具《财政收支划分法》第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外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由于
无异通过，下案。第九案，本院委员邱志伟等二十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至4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案，本院委员黄国书等16人拟具《教保服务人员条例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一案，本院委员黄国书等17人拟具《著作权法》第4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经济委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二案，本院委员林代化等16人拟具《工厂管理辅导法》第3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经济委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三案，本院委员林维洲等20人拟具《志愿士兵服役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四案，本院委员余婉如等18人拟具《入出国籍移民法》第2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五案，本院委员余婉如等16人拟具《学校教职员退休条例》第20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六案，本院委员罗明才等17人拟废止工厂法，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七案，本院委员苏正清等20人拟具《农业基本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八案，本院委员徐永明等16人拟具《消费者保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十九案，本院委员陈一杰等31人拟具《就业保险法》第19条之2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二十案，本院委员洪宗义等18人拟具《运动彩券发行条例》第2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教育及文化财政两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1案，本院委员江永昌等18人拟具《都市计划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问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2案，本院委员郭立雄等21人拟具《法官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3案，本院委员王惠美等16人拟具《劳工保险条例》第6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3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8人拟具《洗钱防治法》第3条及第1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5案，本院委员许淑华等17人拟具《洗钱防治法》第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6案，本院委员许淑华等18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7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国家语言平等发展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8案，本院委员江启臣等20人拟具《联合国打击跨国有犯罪有组织犯罪公约施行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外交及国防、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29案，本院委员黄伟哲等38人拟具《计状事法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30案，本院委员杨振武等20人拟具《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第47条之1、第48条及第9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案。第31案，本院委员陈赖素美等20人拟具《老年农民福利津贴暂行条例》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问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经济内政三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
无异通过。三。第三十二案，本院委员苏巧慧等23人凝聚基于刑刑法增订第37条之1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三。第33案，本院国民党党团拟具二次金额真相调查与处理特别条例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财政两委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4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17人拟具《就业保险法》第20条及第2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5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17人拟具《就业保险法》第10条、第11条及第19条之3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6案，本院委员蒋乃馨等18人拟具《性别工作平等法》第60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7案，本院委员柯志恩等20人拟具《家庭教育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8案，本院委员柯志恩等16人拟具《学校教学退休条例》第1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39案，本院委员柯志恩等18人拟具《公务人员退休法》增订第23条之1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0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等19人拟具《基本工资条例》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1案，本院委员国拉斯尤达卡等17人拟废止《蒙藏委员会组织法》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会审查。第41案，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下一案。第42案，本院委员蔡依宇等18人拟具《赦免法》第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第42案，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下第43案，教育部函送该部主管财团法人高等教育评鉴中心基金会等11家财团法人104年度决算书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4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送通讯传播监督管理基金及有线广播电视事业发展基金104年第4季公款补捐助情形及报表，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5案，国防部函送104年度第4季公款补捐助团体及私人情形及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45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照修正通过。下第46案，国防部函送105年度第1季公款补捐助团体及个人情形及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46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42案无异照修正通过。下第47案，卫生福利部函送化妆品中禁止使用 estradiol、H 中及 acinol、estradiol 成分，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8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传染病防治奖励办法第6条条文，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第49案，卫生福利部函送该部及所属105年度结束第一季至公款补捐助情形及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第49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异照修正通过。下第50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全民健康保险医疗服务给付项目及支付标准部分诊疗项目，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异通过。下
第51案，卫生福利部函为食品原料阿拉伯塑胶卫生标准名称修正为食品原料阿拉伯塑胶规格标准，并修正条文。程序委会见，拟请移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52案，行政院原子能委员会函送《游离辐射设备制造业个人资料档案安全维护计划管理办法》，程序委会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第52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3案，原住民族委员会函送《原住民族委员会原住民族文化发展振兴处规程》，原住民族委员会原住民族文化中心编制表及废止行政院原住民族委员会文化园区管理局办事细则，程序委会见，拟请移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第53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4案，原住民族委员会函送该会籍所属及财团法人原住民族文化事业基金会105年度第一季广告费执行情形表，程序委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第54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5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美国奥勒冈州、华盛顿州、爱德荷州、加利福尼亚州、明尼苏达州、密苏里州、阿肯色州、堪萨斯州、南达科他州、蒙大拿州、北达科他州、康斯威金州、爱荷华州及内布拉斯加州为高病原性家禽流行性感冒肺疫区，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第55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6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为自制自用饲料户使用饲料添加物管理办法名称修正为自制自用饲料许可管理办法，并修正条文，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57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为修正森林游乐区环境美化清洁维护费及游乐设施使用费收费标准第3条、第4条及第5条条文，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第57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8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为修正公粮稻谷验收标准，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第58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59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该会籍所属及主管之财团法人105年度第一季与一个媒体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信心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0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该会籍所属机关105年度第一季补捐助经费明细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1案，内政部函为修正直辖市县市消防车辆装备及其人力配置标准第4条条文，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0案，内政部函为修正中央都市更新基金补助办理自行实施更新办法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第62案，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照修正通过，下案。第63案，内政部函为修正液化石油气容器认可及合格标示规费收费标准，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4案，内政部函送警政署警察广播电台105年1至3月纯接委市节目会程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0案，内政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季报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6案，内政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补助县市政府团体及个人之奖补助经费季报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7案，内政部函送移民署105年第一季大陆地区人民进入台湾地区从事专业交流及商务活动交流抽查访视统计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68案，文化部函送105年1月份接受外捐捐赠款明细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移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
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69案，文化部函送105年1至2月份接受外界捐赠款明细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0案，文化部函送105年度第一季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0案，文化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该部主管第一项决议30简送书面报告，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2案，文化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发展本土线上表演艺术平台或是国际线上表演艺术平台纳入台湾内容策略书面报告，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3案，经济部函送中小企业署104年度第四季对民间团体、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案件汇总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4案，经济部函为修正因需检验低压电表用塑胶箱体及固定板商品之相关检验规定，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5案，经济部函为修正排水管理办法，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6案，经济部函为修正标准化奖励办法第四条条文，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7案，经济部函为修正商标法施行细则第19条附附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8案，经济部函送中小企业署105年度第一季对民间团体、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案件汇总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79案，经济部函送标准检验局及所属105年度第一季补助社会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县市政府及个人补捐助经费汇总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第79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0案，经济部函送该部及所属结束105年第一季与各媒体办理政策宣导之相关广告汇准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第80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1案，经济部函送台电中油台糖及台水公司105年3月份公益支出委托调查会费捐助及募林支出明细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2案，经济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该部推动所属公益事业监理情形及成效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第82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3案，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函送104年度截至第四季对国内团体捐助情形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4案，外交部函送104年度第四季对国内团体、县市政府等补捐助情形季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案。第85案，外交部函送105年度第一季对国内团体、县市政府等补捐助情形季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86案，司法院简送该院及财团法人法律扶助基金会105年第一季政策宣导广告一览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87案，司法院函送该院主管105年度第一季补捐助团体及个人经费执行情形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88案，蒙藏委会函送该会主管函残存法人蒙藏基金会105年度第一季媒体广告季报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89案，蒙藏委会函送105年度第一季补助社会人民团体、财团法人及个人之补助经费相关资料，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下第90案，交通部函送香港、澳门船舶入出台湾地区港口及在港口停泊期间选举规范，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
予以通过。下第91案，交通部函送国家级风景特定区儿童优惠措施之适用范围及一定年龄，程序委会见，拟请交交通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2案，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奖补助经费资料，程序委会见，拟请交交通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3案，交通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支出明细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交交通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4案，交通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接受有关将台湾的文化资源与民航输出运输向国际旅客完美呈现之书面报告，程序委会见，拟请交交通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5案，财政部函送民间自行规划申请参与公共建设作业办法，程序委会见，拟请交财政委员会。第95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6案，财政部函送促进民间参与公共建设专业人员资格考试训练发证管理及奖励办法，程序委会见，拟请交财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7案，财政部函送中央政府债务基金105年度第二季预计债务还本明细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交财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8案，行政院主计总处函为行政院主计总处提供统计资料及常备设备使用收费标准名称修正为行政院主计总处提供补充查资料处理及场地设备使用收费标准并修正条文，程序委会见，拟请交财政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99案，劳动部函为修正劳工教育实施办法第三条条文，程序委会见，拟请交社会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0案，劳动部函送劳工保险局105年第一季政策宣导广告动之情形，程序委会见，拟请交社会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1案，科技部函送各科学工业园区管理局105年第一季与各媒体办理政策宣导相关之广告执行情形，程序委会见，拟请交教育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2案，科技部函送加速行动惠民服务与产业发展方案105年度第一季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委会见，拟请交交通经济教育及文化三委员会。第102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交通、经济、教育及文化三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3案，教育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补建筑经费执行情形总表及明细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4案，教育部函送该部主管105年度第一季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执行情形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5案，教育部函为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接受有关青年人才延揽全校及弹性薪资方案之书面说明，程序委会见，拟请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6案，教育部函为修正香港澳门居民来台就学办法部分条文，程序委会见，拟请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7案，各校委员会函送105年度第一季补助情形公告上网资料，程序委会见，拟请交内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8案，公平教育委会函送105年度第一季补捐助经费览表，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09案，米公平交易委员会函送台湾公平交易委员会与哥伦比亚共和国工商总署关于竞争法适用了解备忘录，程序委会见，拟请交经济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10案，行政院函为卫生福利部为办理提升流感疫苗接种涵盖率相关工作所需经费不符6亿6720万元，动是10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第二预备金之应，请送第二预备金动支数额机关别表，程序委会见，拟请交财政社会福利及卫生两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11案，行政院函为本院各党团于第九届第一会期第九次会议发表共同声明，请送法务部会准相关机关办理情形，程序委会见，拟请交司法及法制内政外交及国防三委员会。请委员会有意
予以通过。下第111案，行政院农业委会函为百灵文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接受有关主导农畜产品产地标章制度，并为消费者严选优质产品之书面报告，请列入议程。程序委会见，拟请问交经济委会处理。请问会有意予以通过。下第111报告院会第113案以下，请一并宣读，宣读后均准予备查，请宣读。第113案至117案为本院教育及文化、内政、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付审查行政法人国家运动训练中心104年度预算书等案，均已于年度预算执行期间，请提报院会审查。第118案为本院内政财政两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付审查内政部函送该部行政署办理地方员额设置书面报告，应已于决算法第28条锁定期间视同审议通过，请提报院会审查。第119案为本院内政委会函，为院会交付审查民国103年灾害防救白皮书等5案，应予法定3个月审查期限，视为已经审查，请提报院会审查。第120案及121案为本院内政委会报告审查相关人民团体请愿案，经审查结果均不成为议案案。第120案至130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赖委员世报、王委员一名、曾委员名中、尤委员美女、简委员东明、余委员宛如、高露以用委员、蒋委员乃心等所提临时定案之延处情形。执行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行政院函送本院徐委员国勇等所提执行之书面答复共34件。乙本院委员质询部分，本院李委员研究等向行政院提出质询共19件。宣读完毕。好，谢谢。报院会现在进行讨论事项，在进行讨论事项之前，先处理各党团所提变更议程之动议。首先，我们要来处理第一个变更议程的动议，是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共2案。先处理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国民党党团提议之内容，请宣读。国民党党团针对本次会议建议变更议程，将原列讨论事项第16案，本院国民党党团建请决议，要求交通部今年端午节连续假期国道不得取消夜间免收费措施，未来连续假期夜间免收费应继续实施，以疏解车流并维护民众福祉，请公决案改列为讨论事项第1案，是否有让敬请公决。宣读完毕。好，那么我们现在按您7分钟。并分发表决卡，请按。请问院会有没有意见？请问院会有没有意见？不反对，不反对，我们就好，那有异议，我们进行表决。现在按您7分钟，并分发表决卡，
报告院会。现在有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建议本案采记名表决处理。现在开始进行表决。现在开始进行表决。赞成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现在我们来宣告表决结果：出席101人，赞成30人，反对71人，弃权0人。我们做以下宣告：赞成变更议程者少数，不通过。现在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建议提议。本案重复表决，现在我们进行重复表决。我知道了。现在开始进行重复表决，赞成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现在我们来宣告重复表决的结果：出席99人，赞成28人，反对71人，弃权0人。赞成变更议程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我们来处理。什么有案没有？那你。我们就把谁没有按黄委员招顺，还有徐委员杨委员郑吴两位有案
没有呈现，我们就依照两位的赞成意见纳入公报。好，这个我们请相关的人员了解一下啊，了解一下。好，了解一下啊。是。我们会处理的。好，我们请相关的我们的服务人员去测试一下，我们测试杨委员郑吴、黄委员昭顺两个的这个表决器，现在我们先帮他测试一下来。应该没问题。我来了解一下，了解一下，好不好？有没有？有没有问题？好，我们现在进入第二。好，那了解一下，那个谁，公报处要赶快了解一下，测试一下来。我们好，我们来做测试。好，我们现在先休息三分钟，我们来测试这个表决器。好，我们来测试表决器，来，可以吗？好，有没有问题？黄委员昭顺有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我们就进行处理第二案。好，这个测试完全没有问题啊，那大家就比较能够心服口服啊。来，有纳入记录了，我已经指示纳入记录啊，纳入公报记录。现在处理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二案，请议事人员宣读国民党党团提议之内容，请宣读。国民党党团针对本次会议建议变更议程，将国民党党团建请院会做成决议。新政府必须坚守牛猪分离原则，严禁瘦肉精美猪进口，请公决案自经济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外交及国防三委员会抽出进覆二读，并增列为讨论事项第二案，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改为第二案请问院会有异议？好，现在有人有异议，我们就要进行表决。那么现在有中国国民党立院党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提议依照本院议事规则第35条提案，要求本案具名表决，所以我们就具名表决。现在开始进行表决，赞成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
现在我们来宣告表决的结果。出席101人，赞成30人，反对71人，弃权0人。我们在这边宣告，赞成变更议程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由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建议本案重复表决，我们现在就进行重复表决。赞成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现在，好，我们重复表决的结果已经出来，出席102人，赞成31人，反对71人，弃权0人。我们做以下宣告：赞成变更议程者少数，不通过。现在进行变更议程第三案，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请议事人员宣读民进党党团提议之内容，请宣读。民进党党团针对本次会议议程讨论事项，拟请增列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14次会议报告事项第21案至第31案之决定提出附议案，并列为讨论事项第2案，其余议案列案顺序详如附表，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请问院会有异议？好，有异议，那我们就进行表决。现在有时代力量立法院党团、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提议，依照本院议事规则第35条提案要求。本案记名表决，我们现在进行表决。赞成民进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
我们现在来宣告表决结果。出席101人，赞成71人，反对30人，赞成者多数。我们做以下宣告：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一会期第14次会议报告事项第21案至第31案之决定，提出复议案，增列为本次会议讨论事项第2案，取予议案顺序照案通过。现在我们进行讨论事项第1案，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修正草案。本案经第一会期第14次会议决议协商后再行处理。本案经多次召开协商会议，协商不成，因协商已逾1个月，无法达成共识。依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71条之一规定，由院会定期处理，原以本次会议提出讨论。报告院会先处理委员黄伟哲等提请撤回提案。委员黄伟哲拟撤回前提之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问院会有无异议？好，无异议，那我们就撤回。现在处理委员赖瑞龙拟撤回前提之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问院会有无异议？无异议，那么我们就同意撤回。现在处理委员赵天麟拟撤回前提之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那我们就撤回。现在我们处理委员陈明文拟撤回前提之地方制度法第44条条文及条文修正草案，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那我们就撤回。现在我们进行本案之广泛讨论，依照登记顺序发言。请第一位，我们请陈委员廷飞发言，发言时间3分钟。谢谢主席，我们今天要处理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的修正草案。第44条的修正草案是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至议长、副议长各1人，乡镇市民代表会至主席、副主席各1人，由直辖市议员、县市议员、乡镇市民代表以记名投票分别互选或罢免之。基本上，记名投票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民主时刻。我们很清楚，所有地方或是中央的民意代表，我们都是由选民一票一票所投票出来的。我们所代表的是要向所有的选民交代。我们虽然代表了所有选民来投下，不论是地方议会的议长、副议长，或是乡镇市民代表会的主席，我相信这都是人民必须继续监督的一个立场。不论你投给谁，都应该向你的选民做交代。所以我们希望能够通过今天第44条及第46条的修正条文，让我们的投票未来在议长、副议长的部分能够记名投票，这是对于自己职责的一个负责任的态度。
尤其高等法院台中分院及高雄分院也都依据责任政治及政党政治的宪法精神，判决在地方议会正副议长选举过程中公开投票的议员无罪定谳，代表记名选议长在法律上确实是可有行性及正当性及地方制度阳光法案的重要环节，所以这个部分与国民党所一直在提的与宪法抵触的部分是毫无相关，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让未来我们整个地方议会的选举更加公开透明，而且在公开透明的当中又可以向自己选民来交代，我相信这才是我们的职责。我们必须健全地方制度的民主化，确保地方议会民意代表的不可收买性，并贯彻政党政治的理念，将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议长、副议长及乡镇市民代表会主席、副主席的选举能够更加公开透明，用记名投票的方式让它能够顺利产生，对于自己的政党、对于自己的选民做一个落实的交代，我相信这才是我们的职责，是我们的责任政治，也是政党政治。做以上，拜托我们所有的同仁能够支持此一修法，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我们请赵委员天麟发言。赵委员天麟发言结束之后，我们就截止发言登记。下一位，我们请王委员定于发言。王委员发言之后，我们就截止登记。各位东叔，我们今天在处理这一个地质法的修正，本院所有的同仁，让我们一起把地方议会、地方政治提升，让对价。让贿选走入历史，让政党政治在地方可以依理念来公平来竞争。有人说这个案子违宪，但宪法129条所规范的投票人的自由意志、秘密投票、普通平等原则是适用选民。前政府陈惠仁部长被询都承认，正副议长的选举并没有在宪法的规范中，而宪法本身在增修条文第3条。针对人事，也就是行政院长的不信任案，也是采取记名投票。所以，记名投票在地方议会龙头的选举当中，它并不违宪，这个借口并不存在。代议政治的责任，最起码人民选出来的代议是对重要人事、对重要议案要向人民负责，要透明可以被监督。当投票选出正副议长的那一刻，选民要清楚地知道你选出来的议员投给了谁，这是一个基本的责任，也是基本的常识。那这个在有人表示说，记名投票反而方便了对价去检验贿选的成果。根据目前在各地方议会，以台北市为例，国民党团有28席，民进党团27席。以桃园为例，国民党团29席，民进党团20席，或者讲台南，国民党团16席，民进党团25席，或者说我们来看新竹县，国民党团23席，民进党2席，多数都已经是政党党团在地方的议会当中运作，除非贿选是把整个党、整个团买走，否则根据党团的决议。行使正副议长的投票，怎么会可以检验买票的成效？反而秘密的投票形成政党政治责任，无法规范。所以，请反对记名投票的各位思考这件事情，让我们一起让所有议会龙头的选举重大的表决透明，向人民负责，透明为自己的选票负责。而在过去亮票的过程当中，各级法院判决都是无罪，所以我们今天这个地质法的修正条文，希望能够在我们立法院大家共同写下历史，让地方政治、民主政治向上提升。谢谢。谢谢王委员。报告委员会，
本案截止发言登记。我们下一位请陈委员齐迈发言。好、啊，不发言。下一位请林委员进线发言。谢谢主席，本院各位同仁，我们今天提出修正地方制度法，希望来规定，凡以后地方政府各级议会的正副议长选举及乡镇市代表会的正副主席选举要亮票。我们为的就是要杜绝买票。2014年12月25号，在台南市议会发生让全国人民震惊的议长买票案，民意代表宣誓就职第一件事就是选举正副议长、正副主席。过去啊，经常发生买票的情势，只是台南市发生以后，让大家重新回来注意这个问题。我们不能再姑息养奸。以台南市议会为例，国民党只有16席，结果国民党的议长拿到29票，为什么？不要自欺欺人，人民不是笨蛋。这其中啊，当然是买票。买票一发生，那其实各政党都受伤，所以我们应该不分蓝绿。我们应该要一起来努力，让这个区块，让过去长久以来存在的正副议长以及乡镇市代表会正副主席的买票，我们要把它消灭。我们要杜绝买票。高等法院的判决很清楚来解释，正副议长选举的投票不是一般民选公职的投票，他强调的不是秘密投票，而是民意代表的不可被收买信。在国外，更多的民意机关，他的正副议长选举一定是记名公开的。民意代表要监督行政机关，那谁来监督民意代表？过去最会买票的就是正副议长，就是正副乡代会主席。所以我们应该一起来支持，尤其国民党的朋友，大家很了解很清楚，国民党会控制大部分的地方议会政务议长、乡镇市代表会政务主席，靠的是什么？时代已经改变了，人民很清楚，这是回应民意，这是我们立法院向选民负责、民主改革的一步。不要再让政务议长选举买票，所以我们今天提出这样的修正，希望各位同仁能够来支持。选举以及罢免的时候，政务议长投票都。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李委员俊毅。哦，李委员不发言，下一位请管委员碧林发言。院长、各位同仁，大家好。我为什么一定要发言？因为我必须为历史留下这一段话。今天我要恭喜与感谢所有对这个案投赞成票的同仁，你们为台湾写下一段非常重要的历史。以下我所谈不是我个人的偏见，而是全台湾所有的政治学界长期以来研究的共识，也是全世界所有研究台湾政治发展的政治学者们他们研究的共识，那就是台湾地方政治的黑金政体如何而来。我先拜托大家一定要支持这个案，也谢谢大家写下这一段历史。因为今天我们地制法修正通过以后，地方议会的正副议长开始记名投票以后，台湾长期以来被全世界笑死耻笑的地方的黑金政治将正式走入历史的第一步。这是台湾地方政治走出黑金政治的第一步。
而这个黑金政治是怎么来？大家有没有想过，当228事件所有的政治精英都被召灭的时候，为什么我们接着而来的投票，国民党它是一个镇压人民的政党，可是它却可以在省议员以及地方所有的选举当中赢得高达80%至90%的选票。镇压人民的政府为什么会得到90%选票的支持？那就是派系政治扶植起来的。国民党在两蒋的时代，在蒋介石的时代，他用特许性的经济事业养地方派系，他用客运，他用瓦斯天然气，他用信用合作社，他用种种特许行业，每一个县市扶植两个派系，然后让他们轮政。台湾的地方政治的黑金体系从此侵蚀台湾的民主政治，到今天还在买票选政府议长，哪来的钱？就是黑金政治体系的钱。这个体系我们摆脱不掉吗？摆脱得掉，就从今天这一票开始。今天这一票让全世界国际政治学者长期以来对台湾地方政治的定义改变了。国际政治学者研究台湾省议会选举以来台湾的地方政治，就说它是黑金政治，它是国民党派系政治的结果。而今天我们这一票投下去，将改变这一段历史。谢谢大家，这一票太珍贵了，这一票是台湾历史上非常珍贵的一票，支持地治法的修正。谢谢。谢谢管委员。下一位，我们请吴委员秉睿，吴委员不发言。好，我们现在开始进行逐条讨论。地方制度法第44条，请宣读条文。第44条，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之议长、副议长各一人，乡镇市民代表会之主席、副主席各一人，由直辖市议员、县市议员、乡镇市民代表以记名投票分别互选或罢免之，但就职未满一年者不得罢免。议长、主席都会代表各该议会代表会，对内总理各该议会代表会会务。宣读完毕。好，谢谢。那么我们现在依登记顺序发言。但是因为我们没有委员登记，所以我们不发言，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处理。照审查会条文通过，有无异议？好，有异议，我们进行表决。我们开始进行表决。现在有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依本院议事规则第35条提案要求本案记名表决。那么我们现在开始进行记名表决，赞成审查会条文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现在开始。
好，我们来宣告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71人，反对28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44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现在我们处理第46条，请宣读46条条文。第46条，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议长、副议长、乡镇市民代表会主席、副主席之罢免，依下列之规定：一、罢免案应叙述理由，并由议员代表总额1/3以上之签署，被依据政府本分别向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提出；二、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应于收到前款罢免案后7日内，将副本送达各该议会代表会于5日内转交被罢免人，被罢免人如有答辩，应于收到副本后7日内，将答辩书送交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由其将罢免案及答辩书一并应送各议员代表，逾期得将罢免案单独应送。三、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应于收到罢免案25日内，召集罢免投票会议，由出席议员代表就同意罢免或不同意罢免，以记名投票表决之。四、罢免案应有议员代表总额过半数之出席，及出席总数1/3以上之同意罢免为通过。五、罢免案如经否决，于该被罢免人之任期内，不得对其再为罢免案之提出，请向第3款之罢免投票。罢免议长主席时，由副议长、副主席担任主席；罢免副议长、副主席时，由议长、主席担任主席；议长、副议长、主席、副主席同时被罢免时，由出席议员代表互推一人担任主席。第一项罢免案在未提会议前，得由原签署人1/3以上同意撤回之；提出会议后，应经原签署人全体同意，并由主席征询全体出席议员代表无异议后，使得撤回。宣读完毕。好，谢谢。那么本条文未有委员登记，所以不发言。那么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处理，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问院会照审查会条文通过，有异议？有异议？好，那么有异议，我们就进行表决。现在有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依本院议事规则第35条，提案要求本案记名表决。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进行表决，现在表决开始。赞成审查会条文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我们跟院会报告，现在来宣告表决结果。出席者101人，赞成71人，反对30人，弃权0人。我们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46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3读，请问院会有异议？好，没有异议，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
第44条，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之议长、副议长各一人，乡镇市民代表会之主席、副主席各一人，由直辖市议员、县市议员、乡镇市民代表以记名投票分别互选或罢免之，但就职未满一年者不得罢免。议长、主席对外代表各该议会代表会，对内总理各该议会代表会会务。第46条，直辖市议会、县市议会议长、副议长、乡镇市民代表会主席、副主席之罢免，依下列之规定：一、罢免案应叙述理由，并有议员代表总额三分之以上之签署，备具正副本，分别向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提出；二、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应于收到前款罢免案后七日内，将副本送达各该议会代表会，于五日内转交被罢免人。被罢免人如有答辩，应于收到副本后七日内将答辩书送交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尤其将罢免案及答辩书一并应送各议员代表，逾期得将罢免案单独应送。三、行政院内政部、县政府应于收到罢免案25日内，召集罢免投票会议，由出席议员代表就同意罢免或不同意罢免，以记名投票表决之。四、罢免案应有议员代表总额过半数之出席及出席总数三分之以上之同意罢免为通过。五、罢免案如经否决，于该被罢免人之任期内，不得对其再为罢免案之提出。前项第三款之罢免投票，罢免议长、主席时，由副议长、副主席担任主席；罢免副议长、副主席时，由议长、主席担任主席；议长、副议长、主席、副主席同时被罢免时，由出席议员代表互退一人担任主席。第一项罢免案在未提会议前，得由原签署人三分之二以上同意撤回之；提出会议后，应经原签署人全体同意，并由主席征询全体出席议员代表无异议后，使得撤回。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无文字修正？好，没有文字修正。报告院会，现在有民进党党团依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11条规定，提请将本案全案互表决。现在进行全案表决。赞成照经过二读条文全案通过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表决开始。现在我们来宣告全案表决结果：出席101人，赞成71人，反对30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全案依照经过二读条文通过。我们做以下决议：地方制度法第44条及第46条条文修正通过。本案已完成立法后，由委员登记发言，每位委员发言时间2分钟。第一位，我们请林委员俊宪发言。
发言。谢谢主席，谢谢本院各位同仁的支持。我们今天国会完成了台湾民主政治，尤其关于我们地方自治非常重要的一项修正。我们希望借由规定以后，正副议长及乡镇市正副主席的投票必须要记名，能够杜绝过去贿选买票的情形，同时也可以强化政党政治，强化民意代表的不可被收买性，让民代可以向选民来负责。我们这是民主改革的一步，感谢各位同仁今天的支持。我们希望过去长久存在的正副议长、乡镇市代表会正副主席的买票，经过这项修正，可以从此消失在台湾的民主政治。这是国会的胜利，这是民主的胜利，这是台湾人民的胜利。感谢各位同仁的支持，谢谢。谢谢林委员。下一位，我们请黄委员委责发言。黄委员发言完毕后，我们就截止本案致发言登记。主席、各位同仁，我想，今天通过地方制度法第44条、46条的修正，让阳光政治又往前迈进了一步。过去长久以来，贿选一直是人民所深恶痛绝的在民主政治的一个缺点。如何矫正这个缺点？其实我们看到其他国家的国会或是地方议会，有许许多多国家的国会或地方议会，他们的议长的推举是用这个记名，是用一个一个委员征询，好来表决。当然，宪法有规定，许多这个选举应该是以普通、平等、直接、无记名的规定。可是那是指人民对于国会议员或者对于地方议员的选举，但是已经身为民意代表，身为国会议员、地方议员或者是乡镇民代表，他对于主席的推举、对于议长的推举，应该要对选民负责，而不是应该在继续在黑箱里面让这个选民猜疑，让民主政治蒙尘。因此，我们乐于见到地方制度法的修正，也希望将来对于阳光政治往前迈进一步以后，对于所有的形态的贿选、所有形态的绑桩跟利益牵扯在一起的，这些都能得到遏制。今天非常谢谢各位能够展现民主的胸怀大度，能够展现对阳光政治的向往，能够让台湾的民主政治再往前迈进一大步。今天表决了一小步，但是台湾民主政治的一大步。谢谢各位。谢谢黄委员。发言会我们现在截止发言登记。第三位，我们请陈委员停飞。谢谢主席。从第八届的提案到第九届的完成，我相信我们走了很久，但是呢，我们却在今天完成了历史上民主真正的大跃进。这个大跃进代表未来在地方的议会政治，我们可以更加的公开透明；在地方的议会，我们可以完全杜绝黑金。我们今天的每一张的一个投票，投下了我们的支持，也代表了我们支持民主的改革。尤其今天，这是一个阳光法案，这个阳光法案也看到了改革，这是一个历史性的一刻，
也是一个责任政治的展现。选民用他的选票支持了每一个民意代表，民意代表就有责任要向我们的选民负责，到底我们这一张选票投给正副议长到底是投给谁，这是一个责任政治。所以我们希望透过今天44条、46条的修法，让它完完全全走入一个历史价值的完全责任政治的架构。所以非常感谢我们今天所有同仁我们共同的支持，我们也希望透过这个支持，让完全的黑金政治走入历史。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陈委员，我们最后一位请王委员定宇。谢院长，各位，44条、46条的修正，让代议政治更透明，更对人民负责。以后地方议长、主席的选举，我们不会再看到集体出游，我们不会再看到临时失踪，我们不会再看到亮票自清，我们不用再看到从床底下、从保险箱里面挖钱出来自首。我们不用再看到派系控制，我们只能看到一件事情：政党提名的议长、副议长，政党提名的主席、副主席，品质要向人民负责。每一位代议士，不管是议员还是代表，当你投票的那一刻，记下自己的名字，向选民负责，选民作为以后是否支持的根据。这是民主，这是进步，这是提升。所以今天这个立法，我特别要谢谢我们台南李全教事件，让这个立法讨论多年，今天可以落实。虽然李全教告了我们很多人，他的功劳我们要在这里帮他念出来。一个负面的事件可以形成进步立法的依据，会写进历史，希望将来不用再出现。将来每一个地方议会的选举都是清清白白向人民负责的代议政治。谢谢每一位赞成通过的朋友，谢谢。谢谢王委员。现在我们开始进入讨论事项第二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一会期第14次会议报告事项第21案至第31案之决定提出复议案。本案经第一会期第14会议决议，另定期处理，现在进行处理。请议事人员宣读案由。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14次会议报告事项第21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行政院组织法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第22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外交部组织法第1条、第2条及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第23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国防部组织法第2条、第4条及第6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第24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卫生福利部组织法第2条条文修正草案精神议案第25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教育部组织法第2条条文修正草案行审议案第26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国军退出官兵辅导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行审议案第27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国军退出官兵辅导委员会组织法行审议案第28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盟战委员会组织法行审议案第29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盟战边区人员任用条例其审议案第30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侨务委员会组织法情审议案第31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凝聚荣民总议院组织通则第1条条文修正草案情审议案之院会决定提出复议，宣读完毕。好，谢谢。那么我们现在依登记顺序发言。第一位，我们请江委员启程发言，发言时间3分钟。江委员启程发言完毕之后，本案截止发言登记，请江委员。主席还有各位同仁，做好退出役官兵辅导跟安置的工作是世界的潮流，
美国、澳洲、韩国都设有专责的机关来办理退辅人员的相关事务。宪法征召条文第十条第九项也明文规定，国家应尊重军人对社会的贡献，并对其退役后的就学、就业、就医、就养给予保障。因此，面对国军将近400,000的荣民，国民党一直以来就是秉持遵守宪法的态度，来健全退辅会的运作，恪尽照顾荣民的工作。不论是在就学、就业、就医、就养，都尽力给予协助跟保障。今天时代力量党团提出废止退辅会的组织法，我们也想问现在执政的民进党政府、蔡英文总统，你们对荣民的态度是什么？你们愿意尊重跟遵守中华民国现行的宪法吗？蔡总统在520当天，依宪法第48条，向全国人民宣誓，誓词提到于必遵宪法，尽忠职务。但是今天作为执政党的民进党，要不要照顾退伍军人？要不要照顾这些荣民？还是说你们也赞成跟时代力量党团的提案一样，废除退辅会？在这边，我们要再次呼吁执政的民进党政府，还有蔡英文总统，请你恪遵宪法，照顾我们的荣民。昨天外交国防委员会邀请了国防部退辅会针对募兵制进行报告，在退辅会的报告中也提到，建构完善退后出路是募兵制成功的重要关键因素。国家对于退出役官兵的关怀跟照顾，可以间接鼓励年轻人加入国军的行列。新政府的国防部愿意继续推动募兵制，也希望可以改善过去的缺失，提出改良式的募兵制来提升募兵的成效。而现今我们却要放弃摒弃让募兵制可以成功的关键因素，那不是自打嘴巴吗？所以在这边我们要再次呼吁蔡总统，不要忘了你的誓词，请遵守宪法的规范，遵守你对台湾人民的承诺，也请执政的民进党政府表态反对废除退辅会。谢谢。谢谢江委员。下一位请李委员燕秀。院长，各位在现场的所有的院会同仁，本席认为今天针对于时代力量提出来的提案，针对未来裁撤退辅会这件事情，本席以为政府政党可以轮替，在每一次选举当中执政政党可以轮替，但是政府对于过去长期对于所有的民众的承诺，照理说应该延续。在台湾这块土地上，国军对于中华民国这块土地的贡献是不容许抹灭的。我想在现场所有的同仁应该不会忘记过去国军曾在这块土地上的贡献，但是因为政党的轮替，你们可以清算国民党，但是对于国军，因为他是支持国民党的基层群众而不断的清算他，我们就认为这一点对于我们很多民众来说是不可以接受的。今天裁撤退辅会不仅是违反政府过去对于荣民荣眷退伍军人的照顾，我们更担忧的是退辅会未来还有很多重要的责任，包括我们现在的募兵制。其实我们现在募兵有总共有我们的员额编制有190,000人，但是我们目前的预算员额也只有140,000，其实还有短缺50,000。未来如果裁撤退辅会，如何去招到目前让年轻的年轻人有意愿进来从军？退辅会对于未来军人的照顾其实也相当的重要。我在这边也要再一次提醒执政的民进党，我们可以改革再造组织退辅会，但是要裁撤退辅会对于未来的募兵制，包括也破坏过去对于这个退伍军人的所有的承诺。立法院、立院国会其实不是急诊室，也不是外科手术房，不是某一些立法委员不喜欢这个单位裁撤掉就算了。我在这边我再次提醒，也希望
执政党要好好的思考清楚未来的募兵制到底要怎么做。政党可以轮替，但是政府对于过去国军的承诺要不要在这个阶段就要停止改变，因为政党选举的轮替就要改变。我再一次也在这边提醒执政党，请你们三思。以上，谢谢李委员。下一位，我们请吕委员玉林。主席，各位同仁，今天我们面对着要废除退辅会跟侨委会，会促成一个非常不明智的一个做法，是没有经过深思熟虑的。所以我们首先要表达的就是对于这个国家政策的推动是非常大的影响，也对于这个不成熟的提案表示非常大的遗憾。依照我们的宪法的规定，国家应该尊重军人对社会的贡献，并且对我们退役之后的就学、就业、就医、就养做一个保障跟照顾。退辅会成立到现在已经60年的时间，累积了相当多工作的经验，对于稳定国家社会的一个力量有一定的贡献。因为退辅会，我们对于军舰荣民伯伯得以退休后有优质的安养照顾，照顾他们是我们应该有的信赖保护原则。如果任意的废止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的组织法，将严重的影响国军保卫国家的一个意愿，亦违背了世界各国照顾退出役官兵的一个人道的一个趋势。如同美国，他们也有退伍军人协会，如果废止了，不仅仅国内造成反弹，在国际上也会造成是个笑话，而且将所有的业务打散到各个的部会里面去，不只是会影响到原额预算，所有业务的规划的适当性重新分配的一个考量，这也是相当的复杂，所以影响了公务人员的工作的稳定跟士气。还有就是废除侨委会，台湾对外交的困难在海外都是靠着我们的侨胞，透过各种的侨社跟团体在海外替台湾来发声，让国际上有正道的声音，让世界各国了解台湾在外交的遭受的所有的种种打压跟不公平。新政府刚刚的上任推出了元首外交，若没有侨胞的相挺，元首外交能够在我们邦交国推展的顺利吗？侨委会委员会做这样的侨政尊重的一个机关，长期协助侨社传承发展，强化侨胞联系的服务，同时也结合了全球侨胞的力量。所以我们希望推展所有的海外中华文化，提升我国际的能见度，尤其要考量当前台湾面临的外交处境的困难，海外侨胞仍要盼望侨务工作由侨委会专责推动，才能够达成侨胞的一种团结，有助于台湾目标。而且侨委会的施行至今运作的非常的正。好，谢谢吕委员。下一位，我们请李委员敬意发言。李委员敬意发言，请各位委员尊重我们委员的发言权。主席，各位先进，当立法委员就必须遵守立法院的规则。我们现在程序，是讨论这个程序。民进党的主张非常清楚，有关政府组织再造的，我们都要仔细思考清楚。一个部会的执掌到底是什么？那部会要废除，要讨论什么？要处理什么？我们都要思考清楚。所以我们认为民进党的态度就是这个部分到时候就交给委员会审慎来审查来讨论。
那民进党要讲的是，第一个有关蒙藏委员会，现在事实上蒙藏委员会的任务，它包括蒙藏文化的部分，包括蒙包藏包在台湾的部分，包括国境难民的部分，这个我们未来怎么处理？这个当然只有我们好好的审查的时候才能够充分的讨论。那有关我们前一阵子把它暂缓的这海洋事务部，它其实涉及的也非常广。过去八年来，国民党做政府组织再造，完全没有架构，随随便便，乱七八糟，所以造成组织法很多都没有办法通过。那现在我们要重新思考这个问题。还有大家所关心的，有关我们的国土安全，我们的警政署，我们的消防署，我们的治安，我们的移民署，还有相关的部会，要不要把它整并成一个国土安全部？这都是必须仔细思考的。所以作为一个立法委员，不能只在这里喊爽就好，不能说，也不能抱着过去的窠臼说通通不能改。我们必须面对这个问题，思考这个问题。所以请大家静下来仔细思考国家未来的前途。这个案子我们主张未来还是交付审查。谢谢。谢谢李委员。最后一位，我们请徐委员永明。主席，各位同仁，大家好。保障退伍军人的权益，照顾我们国军的福利，这个心意是没有改变的。可是我们要问的是，我们的退伍会有照顾我们的基层军官基层的士官兵吗？我们的退伍会里面这么多公司，这么多将官转为肥猫，请问各位在媒体上没有看过吗？我们的同仁说美国有退伍军人协会，请问他们有在经营瓦斯公司吗？他们有在经营农场吗？他们有在经营客运吗？请问是谁在当这些总经理？谁在当这些董事长？是我们的基层士官兵吗？时代力量从来没有说不要照顾我们的基层士官兵。我们要问的是哪个方法是最好的？我们的退伍会现在只是在养肥猫，让这些将官退役以后又有配车、配秘书、领双薪。请问各位，这样对得起我们的基层士官兵吗？请问我们要让这种机构继续下去吗？更有趣的，蒙藏委员会，各位，这里边有一条叫《蒙藏边区人员任用条例》，它规定我们要送人到蒙古、到西藏的边疆去驻守。请问这不是非常荒谬吗？甚至还有委员说啊，这是有统独意识形态在这里。我跟各位讲，外蒙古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在 WHA 有它的席位，所以不要再用蓝绿的意识形态去阻碍这个改革。请问蒙藏委员会不需要费吗？请问蒙藏委员会的费不需要讨论吗？侨务委员会，我们有外交部，我们需要侨胞，我们有世界台商委员会，我们有这么多组织，这么多侨胞在帮我们努力。可是请问我们侨务委员会有在做这些事吗？我们需要一定要有个独立的侨务委员会，我们不能把它放在外交部里面，让外交部侨务一起统合，一起发挥台湾民间的外交战力吗？所谓组织改革，就是要把过去的弊端、过去这些黑色的机关、这些黑箱把它砍除掉，要照顾我们的侨民，要照顾我们的退伍军人，一定要做的。可是什么方式是最有效的，而不是让它沦为弊端？我们希望未来的中华民国的军官、我们的士官兵退伍的时候获得照顾，而不是去背上肥猫、背上肥猫的这样的罪名。所以让我们的退伍会回到国防部，回到它应有的位置，让专业来照顾我们的。好，谢谢徐委员。报告院会，我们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我们要开始处理。时代力量党团首提复议案，可否照案通过？好，
有人有异议，我们现在进行表决。我们现在进行表决啊。赞成时代力量党团手提复议案者，请按赞成；反对者，请按反对；弃权者，请按弃权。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我们宣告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70人，反对30人，弃权0人。我们赞成者多数，奏以下决议：会议通过，本案报告事项各案均另作决定。请议事人员重新宣读21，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行政院组织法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第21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行政院组织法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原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内会有异议？无异，照程序委员会意见处理。下一案。第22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外交部组织法第1条、第2条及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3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国防部组织法第2条、第4条及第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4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卫生福利部组织法第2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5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教育部组织法第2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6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国军退出官兵辅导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见，拟请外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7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国军退学官兵辅导委员会组织法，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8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蒙藏委员会组织法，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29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蒙藏边区人员任用条例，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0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废止侨务委员会组织法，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外交司法及法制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异？无异，通过。下一案。
第31案，本院时代力量团的拟具《荣民总院组织通则》第一条条文修正草案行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交司法及法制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委员会有意无意通过。报告院会，上午讨论事项处理到此为止。好，要继续啊！这个处理完了啊，那就下一案了。好，那我们就下一案来。现在处理第三案，处理第三案。是第三案，不是讲的那个案子哦。第三案是刑事诉讼法的案。这个处理要在40分钟。所以我们的时间，啊，现在在2分钟，已经12点。所以我们上午讨论事项处理到此为止，下午2点30分继续开会进行讨论事项，现在休息。怎么他搞不定？